我不是怀疑大家，只是我丢的那条项链是爷爷在我18岁时送我的生日礼物，这么多年我一直小心保管，要是找不到了，我心里真的寝食难安。今晚所有靠近客厅的人全部打开包接受检查。那可是老爷子专门给大小姐定制的钻石项链，价值1000万，谁胆子这么大？你忘了今天来了个新的护士，她一来就丢东西了，你说是不是？你们尽管查，我的包里只有基础理器材和医疗用品。桑念，你别怕，查清楚也是为了洗清你的嫌疑。你是爷爷的特护，我绝不会为难家里的任何人。装什么好人？项链早被你塞沙发缝了，故意藏起项链就为了拿我这个护士立威，真够闲的。谁？刚才是谁在说话？夫人，没人开口说话呀。妈，您是不是最近操劳过度，有些幻听了？可能是吧。我可真倒霉，别人穿越身份无一例外都是大佬，要不就手握开挂系统，怎么我穿越就穿成了真假千金、狗血偏离底层小护士？真假千金？燕州，你也听见了，这声音似乎是他的心声。原书里许瑶就是个假千金，表面乖巧笑容，实则早在背地慢慢掏空许家的资产。张伯，快检查吧，别耽误大家休息，别让桑护士难堪。慢着，老爷子，沙发重新搜一遍。爷爷，刚刚沙发已经翻了2、3遍，根本没……我说，重新搜一遍。老爷子，找到了，居然真掉进沙发缝了。那刚才还差点翻了桑护士的包，这要没重新搜，岂不是桑护士要背大锅？找到就好。真是对不起，是我随手一放就忘了位置，害你受委屈了。尤其是你第一天上班就遇上这种事，肯定受了不少惊吓。没事的，大小姐，项链找到就好。演，接着演，这次算我侥幸逃过，但你下次还会这么做。都退下吧。今晚真的好险，差一点就要出事。这桑护士也太惨了，第一天上班就被东家怀疑偷窃，这要是我都要被吓死了。果然豪门工资不是白给的，第一天上班就被栽赃针对，以后还得了？不行，我得再一步降低存在感。许家真假千金的烂摊子，我一个小小的打工人可掺和不起。爷爷、爸妈，今天都怪我马虎，丢三落四，让大家一起跟着操心，以后我一定会多加注意的。把项链找到就好。妈，您看上去脸色不好，要不我陪您回屋休息吧？不用，我想再坐一会儿，你先上楼吧。好，那我就先回房了。爸妈、爷爷，你们早点休息。爸，刚刚桑念的那段心声你也听见了，一字不落。可是桑念明明没有开口，其他人也都毫无反应，这实在是太奇怪了。问题就出现在这里，能听见他声音的就只有我们3个。那些是他的心声？应该是。那他说瑶瑶是假千金？别忘了，他还说许瑶会在背地慢慢掏空咱们的资产，就连项链被藏在沙发缝里的位置，他也都说对了。可瑶瑶是从小被我们捧在手心里长大的女儿啊，她怎么会算计我们？先别急着心软，从现在起，许瑶对外表现出来的一言一行，都不能只看表面。桑念啊桑念，你只是一个平平无奇的打工人，平时的任务就是观察老爷子身体状况，伺候老爷子吃药，等熬完试用期，你就能拿钱走人了。可问题是，明天许氏集团就会因为新项目而召开董事会，许瑶会在董事会前偷偷换掉老爷子的降压药，让老爷子的血压失控，无法正常出席，再哄许父签下那份暗藏玄机的陷阱合同。降压药陷阱合同，又听见了他的心声了。
张伯，老爷子，今晚我书房的药箱安排双重安保，没有我的命令，任何人半步都不准入内。是。谁？是我。我担心爷爷夜里咳嗽，特意炖了雪梨水给他，顺便路过书房，想看看爷爷的降压药还够不够。进书房，大小姐，这么晚了，您要是进书房的话，我不好交代啊。我就进去看一眼，用不了多久，你照常登记就行。爷爷年纪大了，身子弱，公司这些烦心事本来就不该老惊扰他。明天公司董事会只能是我的主场。大小姐居然真拿了老爷子的药。徐总，刚刚大小姐进了书房，还把药箱里的降压药拿走了一盒。别拦，就看着她回房就行。真的是瑶瑶拿走了爸的降压药？昨晚书房药箱少了一盒降压药，已经确定是大小姐拿走的。凌晨1点27进书房，5分钟后出来，当晚就只有她一人进去过。瑶瑶她只是拿药备用，不是故意要害爸的，对不对？婉宁，别再自欺欺人了。许瑶就算不直接给我下毒，但她现在做的事儿，不是照样在算计我吗？把文件收起来。爷爷，您脸色怎么这么苍白？是不是昨晚又咳得整晚没休息好？老毛病而已。爷爷，您身子不好，我特意学做了些能补血开胃的菜，您多吃点。老爷子，该测血压了。大小姐，您这份营早餐不能给老爷子吃。怎么了，桑护士？是我给爷爷做的菜有什么不妥吗？猪肝和山楂食物相克，再加上菠菜，老人家肠胃弱，吃了容易胃痛反酸，严重还会心慌。更何况老爷子还有高血压，猪肝胆固醇、p 碳含量极高，长期大量吃会加重血管硬化，让血压更难控制。什么？怎么会？我只是按照食谱想给爷爷做几道营养餐来改善身体，真没想到里面竟然会有对爷爷身体不利、相克的食材。爸妈，爷爷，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不知道食谱上写的是错误的，我要知道，我一定不会给爷爷吃。爸，可能瑶瑶也不是故意的。哭得真好，要是我不知道剧情，看他这样哭我也就心软了。但他哪里是不知情，明明就是故意挑了相克的食材来做，这样老爷子吃了他做的菜后，身体就会越发虚弱，到时候卧床不起。爷爷，您怎么不说话？是不是还在生我的气？我真不是故意的。行了，别哭了，这些菜拿出去，以后你不用再费心给我弄任何吃食了。爷爷，做饭这些事儿本来就不是你该干的，往后我的1日3餐全交由桑念负责。好的，爷爷。该死的，没想到这个小小的护士居然这么懂，看来要想别的办法了。高压148，低压95，心率76，血压偏高，请注意。机会来了。老爷子，您平时还是要多加休息。是啊，爷爷，身体最重要。你要倒下了，我和爸爸妈妈可怎么办啊？爸，爷爷需要休息，今天就让我陪您去公司吧，我也想帮你分担一些事儿。瑶瑶还是懂事孝顺的。妈，一家人不说两家话，爷爷身体才是头等大事。演得真好，不知道的还以为奥斯卡影后呢，明明就是为了抢公司管理权。
爸妈，怎么了？没事，就是有点累。董事会上老爷子不在，许父就会被他忽悠着在合同上签字。那份代理协议第5页第10条全是坑，签完北岛陆家村项目直接拱手送给赵家。快走快走，豪门争权这场戏码我什么都没听见。既然你想去公司帮忙分担事务，那就跟着吧。好，我马上就去换衣服。燕州，所有流程按公司的规矩来，别轻易松口。我知道。今天怎么没看见老爷子过来？身体不适，在家休养。北岛度假村的项目下周就要递交最终方案，今天的董事会至关重要。爸，您最近操劳的事情太多，我看您那么累，公司琐事我也替您分担了一些。大小姐跟着徐总学习了这么久，确实该接触接触公司核心了。我还有很多不足需要学习的地方，现在只想帮爸爸处理一点基础工作，分担爸爸的负担。楚律师，进来。徐总，您吩咐。爸，就一份普通的代理协议而已，没必要专门叫律师过来吧？许氏集团所有的授权文件都必须让法务部审核后才能通过。现场检查协议，看来徐总对于这次北岛的项目相当上心。谨慎点也好，免得后续有人在文件上挑刺。徐总，第5页第10条存在重大问题，念出来。第10条，代理方如有需要，可基于项目推进的目的，将北岛度假村的相关建筑材料报价、合作方公司信息、内部评估报告，可以全部同步给外际合作机构。这条分明就是变相绕开公司审批，偷偷把核心项目资料外泄。北岛度假村是今年公司的重点盈利项目，怎么能把资料随便交给外部机构？爸，各位董事，这肯定是我的助理打印错版本了，我太信赖他，于是就没仔细检查。楚律师，麻烦您把协议里这条有问题的条款删掉。我本来只是想单纯帮爸爸分担一些工作，没想到会差点造成这样的损失。这不是删一条就能当做什么都没发生的问题，整份代理授权范围为此都要重新拟定。不用重拟，这份协议直接作废。爸，我真不知道代理协议里有这么一条，您相信我，我下次一定会好好检查的。没有下次了，公司所有的文件，任何人都不能马虎。从现在起，北岛度假村这个项目你别碰了。我知道了，是我不够细心。当众剥夺项目权限，比直接骂一顿还要难堪。谁说不是呢？但你看大小姐都做了什么事儿，差一点公司整1年的盈利项目都送进去了，这还有谁能放心把事儿交给她？确实，大小姐这次做的实在是太让人失望了。大小姐，协议是谁负责打印的？是我按您发给我的电子版直接打印的，文件我没改动过半个字。既然文件是你打印的，那我爸为什么会提前安排好律师到场？他平时从没那么严谨的。大小姐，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啊！大小姐，我明明真的仔细看守着那份文件，保证没有除我以外的人碰过。那就是有人提前走漏消息。昨晚书房值守的人是谁？还有今早进过爷爷房室贴身伺候我妈的人，全部查一遍，把整理好的名单给我。是，大小姐，我立刻去查。家里竟然还有人敢跟我作对，真是活得不耐烦了。我一定会把你揪出来。瑶瑶，怎么不喝汤？今天汤味道不错。没有胃口。妈，是不是不管我想做什么，最后的结果都是错的？又来了，还是这套经典的卖惨套路。协议出错是助理的问题，偷药就说备用，所有错事全与他无关，永远一身清白。好一朵茶香四溢的白莲花。妈，不是你想做什么都错，是做错了就要坦然承认。到底怎么回事？以往我这样说，妈妈就会心疼的安慰我，
这怎么这次反而在指责我？是不是有人在背后说了我的坏话？是谁？是他还是他？不可能，他就是个新来的护士，哪里来有这种胆子？妈，您是不是也认定我是故意算计公司？可我真的……我打心底里希望你不是。我知道了。夫人，我先去把碗碟送去厨房。去吧。这饭桌冷得像冰窖，气氛压抑的叫人不敢呼吸。豪门日子可太煎熬了，我得之后找机会跑路。管住嘴，别好奇，少看豪门热闹，不掺和别人家事，等熬到发工资的时候就辞职。第一天上班就遇到了这么多糟心事，小姑娘吓坏了吧？确实有些害怕。许家平日里没这么多事儿，最近也不知道咋了。反正这段时间你尽量少往前厅凑，干完活就赶紧回屋待着。我记住了，以后一定躲远点。桑念，老爷子有事找你。我？但别怕，是好事。豪门嘴里的好事，十有八九是大坑，我怎么可能不怕？老爷子，我的身体一天不如一天，以后除了我的一日三餐、日常用药，其他只要和身体有接触的物品和文件，全部由你来单独送。我来送？你做事安分守己，从不擅自碰主人家的东西，把事情交给你，我放心。你只用负责按时送过来，途经的人会有专门的人员记录，张博会和你每日交接，记住不许乱翻乱看。不用紧张，只是多了一份工作，工资会按照加班费给你补的。好的，老爷子，我会做好这份工作的。我不是来当护士的吗？怎么手里的麻烦越来越多了？我只想当普通的打工人，不想卷进许家的内部矛盾里啊！桑念，要是有人故意欺负你，别憋在心里，直接告诉张博，我们给你做主。谢谢夫人，千万别有人盯上我，我胆子小，只要能安稳拿到这个月的工资就已经知足了。你欺负我，那我只会毛毛茸的走开。行了，没别的事儿，你先回去休息吧。桑念他是不是真的完全不知道我们能听见他的心声？他从来没有刻意说给我们听，所有话都是发自内心的吐槽。所以，绝对不能让他知道我们能听到他的心声。爸，为什么？因为他一旦知道心声能被我们听见，那么往后他心里的话，我们就分不清，他到底是真的在吐槽，还是在故意编瞎话糊弄我们。大小姐，查到了，昨晚书房值守人是小刘，登记本一直在张博手里，还有今早进过老爷子房间的人有张波先生、夫人，还有昨天新来的护士桑念。新来的护士？就昨天的那个？对，桑护士是昨天入的职。大小姐晚上丢项链的时候，她也在场。丢项链的时候在，早上送银奖餐的时候也在，次次都在场，还说中了我银奖餐里放的食材相克。大小姐，要不要派人去调查这个桑念？先去调查我身边的。北岛度假村的项目文件不可能凭空出问题。您是说？爸过去不会那么谨慎，我递给他的文件，他从来不会这么仔细检查。一定是有人提前把我的计划泄露出去。不管敢跟我作对的人是谁，我掘地3尺也会把他抓出来。许家这潭水太浑了，
再待下去迟早要被卷进豪门阴司里陪葬。不行，我明天一定要抽空找时间问问张伯，试用期可不可以提前申请离职。妈，生日快乐！这么多年家里大小事全靠您撑着，女儿特意定制了份画册，希望您能喜欢。不过是过个生日而已，何必这么费心？从小都是妈妈在照顾我，今天女儿也想好好孝敬一下您嘛。大小姐可真孝顺，谁说不是呢？前几天公司好像出了些事儿，大小姐这也是借着夫人生日想哄夫人开心吧？人前温柔体贴，背地笑脸藏刀，简直就是豪门文里的标准伪善反派剧本。生日宴能办，但宴会所有的开销明细让张伯仔细核对一遍。爸，我明白，我只是想让妈有个快快乐乐的生日，也想改变一下家里压抑的氛围。瑶瑶，别事事硬扛，累坏身体可怎么办？有爸妈在，我不累。轻点儿，慢慢来。那边是主人家定制的花墙，弄坏了你们赔不起。赵月，你赶紧把钢架抬进去，那边还等着组装呢。成。他力气也太大了，身体看着比男人还强壮。别看了，眼睛都快粘人家身上上去了，赶紧干活，被管家看见，我们俩可是要挨骂的。也就月姐手稳，这种地方那些大佬混干活根本不利索。我去，这不是原著里许家的真千金许昭月吗？怎么提前出场了？剧情全乱套了。夫人，你直勾勾盯着他看了，您这样看他，他只会觉得你对他有意见。这架子放哪儿？那边。婉宁，放钢琴的旁边就好。行，知道了。妈，生日宴的布景喜欢吗？喜欢。这位师傅看着就手脚麻利，干活利落。我不是师傅，只是送货的。好直白，真千金也太敢说了，完全不吃别人的虚假客套。都一样，辛苦各位加班，酬劳不会亏待大家。拿钱办事，分显应尽的义务。江夫人，祝你生日快乐！谢谢你。妈，快闭眼许愿吧。妈，您今天看上去状态很差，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只是有些乏了。宴会还没散场，你去招待客人。好，爸。散场了，庄伯记下了他的名字和车牌，已经派人去查了。燕州，我今天看见了那女孩的右手手腕，她的手腕上有一道疤痕。疤痕和我们孩子身上的一模一样。当年宝宝走丢时，手腕就留了一道浅疤。医生说，宝宝长大后那道疤也不会消失。可我不敢上前相认，我怕到时候又是一场空欢喜。先等人查清楚，这样我们到时候相认
也不会太突然的吓到他。但倘若她真是我们失散20年的女儿，今天她就站在我面前，我看着她，却一句话都不敢问。燕昭，我是不是不配做母亲？如果她真是我们女儿，20年的隔阂不是1、2滴眼泪就能抹平的。我们要循序渐进的弥补她，直到她接受我们。20年了，整整20年，我日日夜夜都在想她。先生，查清楚了，那个女孩叫许昭月，今年24。夫人生日那天，她只是临时被派来送货，平日里就在一家修车行工作谋生。出生日期，户籍资料上显示的是4月8号。我们走丢的女儿也是这天生日。继续。爸妈这么晚了还待在书房，究竟因为什么事？许昭月幼时被一家姓李的夫妻收养，前年养父母意外离世后，他便开始打工养活自己。早年的档案信息不全，但年龄、生产日期全部与大小姐的信息违和。手腕疤痕是否属实？跟他一起搬运器材的工人说，许昭月的右手手腕的确有一道陈年旧伤，和修车长年累月积攒下来的伤完全不一样。燕昭，婉宁，这些线索还不够，我们不能妄下定论，我们需要的是实打实的证据。立刻安排亲子鉴定。一个破送货的女工，也配和许家扯上关系？月姐，门口停了辆豪车，里头的人点名找你。他们找错人了吧？我不认识开豪车的。徐总，人出来了，我去跟他交涉。你就是许昭月？是。车子出故障了。不是车。今天我们过来是想谈谈你的身世。你们找月姐做什么？昨日送货的工钱不是已经结清了吗？我们的女儿在20年前走丢，你的年龄、生世日期还有手腕旧疤，全部都与她的信息吻合。月姐，所以呢，就算特征一样，你们想做什么？我们不会逼你认亲，也不会强行带你回家，只求你能配合做一次亲子鉴定，验证我们的想法是正确的。行，我陪月姐去。你们有钱人心眼多，万一想坑我月姐怎么办？好。亲子鉴定我配合，但做完我还要回来修车，你们不能耽误我赚钱。月姐别怕，要是他们想欺负你，你的小弟立马带你走。孩子，亲子鉴定只用简单采样，你不想说话不用勉强。许彦周先生、许昭月女士，亲子鉴定需要在你们的口腔壁取样，过程很快，一点也不痛。好，来吧。救命！我不是只过来送药的吗？怎么突然就让我看到豪门的亲子鉴定现场版了？爸，小心烫。从 DNA 比对结果来看，许彦周先生和许昭月女士存在亲生父女血缘关系。昭月，我的女儿，我苦寻了20年的女儿。孩子，我们终于找到你了。月姐，我听见隔壁他们的声音了。
女儿，我知道你们现在找到走失的女儿了，想补偿我，但我这20年吃苦知恩、无依无靠的日子，是你们一句回家就能抹消吗？甄千金这反应才正常嘛，13、20年又不是过家家，哪能这么容易就当做什么事情都没发生？没事儿，我不逼你。我需要时间来消化今天的事。许家的大门永远为你敞开，你什么时候想回来都可以，我们不会强迫你。谢谢。夫人，这些饭菜是要送给大小姐的吗？她一个女孩子在外打拼太辛苦，钱和食物总能帮衬她一些。别上来就送钱啊，甄千金会觉得你在用钱打发她的。你替我把饭送去，务必亲手给她。是。月姐，先出来吃饭吧，活儿晚点再干也不迟。等会儿。你们怎么又来了？月姐不想和你们许家牵扯太深。我就只是看看她。找我有事儿？没什么事，就是刚好顺路给你带了些饭。修车厂偏僻，这里根本不顺路。甄千金这嘴啊，软硬不吃，专治豪门圣母式温情。不是顺路，是我真心想来看看你。饭盒放地上就行。好。哟呵，月姐，许家带来的饭还是热乎的。竟然真的是20年了，我在许家过了20年衣食不缺的日子，你早不出来晚不出来，为什么偏偏现在要出现抢走我的一切？小姐，消息是从伺候夫人的下人那边传出来的，许总还没对外公开和许昭月的父女关系，我们现在该怎么做？既然他们不公开，那我们就帮他们说。您的意思是，通稿不要抹黑许家，只用让网友觉得我委屈可怜就行。许家失散多年的亲女回归，养女一夜沦为多余之物。20年养育亲情，终究比不过亲生女。在全网塑造我懂事退让的可怜形象，网友们心疼我，许家也会心疼我。我不用抢，许家的股权、家产、父母的宠爱还是我的。这些通稿都在逼我们表态，瑶瑶看见这些热搜，肯定也会多想的。网上这些带节奏的通稿，未必是外人写的。你怀疑这是瑶瑶自己找人放出去的？所有内容都在刻意塑造她的受害者身份。我们要是因为这些通告去心疼她，那么最终受益者不就是她吗？爸妈，你们不必左右为难，不用顾及我的感受。瑶瑶，别胡思乱想。昭月姐姐回来了，我应该由衷替她感到开心。但网上那些言论看了，我心里也实在难受。若是我的存在会让爸爸妈妈为难，我可以搬出去住。瑶瑶，你别这样想，许家不会昭月回来就不要你的。装委屈博同情只是铺垫，等你们主动承诺要给他补偿，下一步他就会索要股份和房产。妈，如今昭月姐姐回来，那我还是许家的人吗？你是许家养了20年的女儿，
哪怕昭月回来了，我们也不会亏待你。但全网带节奏的通稿必须全部下架。爸，你怀疑网上那些舆论是我做的？我要的是最终结果，至于幕后是谁，我会派人查清楚。我明白了。网上那些的热搜和通告，只用半小时就全撤光了，背后绕了3层推手，但明摆着就是许瑶想逼我们表态。他是不是怕昭月回来了，我们就不要他了？怕是借口，他这只是想处心积虑算计我们。那我们现在该做什么？办家宴，不需要任何媒体在场，只叫来许家的所有亲戚和律师。你是想借着家宴撬开瑶瑶的真心话，摸清楚她到底想要什么？没错，倘若他只求富贵安稳的生活，我们可以养他一辈子。但如果他敢觊觎许氏的命脉，那就别怪我们不念20年养育之恩。一家人有什么话不如敞开说。亲女儿找回来了，身边养了20年的瑶瑶也不能忽视啊。瑶瑶这孩子是大家一起从小疼到大的，如今突然得知这种信号，做出这种事，谁心里能不难过？爸妈爷爷，我愿意主动离开许家，但只求你们能给我一点生存保障。来了来了，贾千金终于露出真面目，开始把手伸上许氏集团的股权上了。你想要什么保障？我只是想要一条退路，我怕你们有了亲女儿就直接把我扫地出门了。妈，我一个女孩子一无所有的离开家，根本活不下去啊！你们养了这孩子20年，也不能这么绝情啊！就是，好歹瑶瑶还叫了你们20年爸妈的，你们这做父母的偏心也别偏心的太狠，说出去是要被人指着脊梁骨骂的。姑姑、姑父，这事不怪爸爸妈妈，是我自己想走的。瑶瑶，我们从来没想过赶你走。妈，我知道，可外面的流言蜚语，人人都说我鸠占鹊巢，我不想让昭月姐姐回来后觉得我碍眼。我不是为了钱，我只是害怕一夜之间失去所有依靠。还说不是为了钱，那可是许氏集团10%的股份啊，1年分红普通人10辈子都花不完的那种。更何况你拿到手后就立马会质押给沈家，做人哪有这样的？这个人怎么突然这么激动？楚律师，逐条检查这份协议。检查。是，徐总。爸，这只是我随便找人拟的协议，没必要这么正式吧？涉及股权的协议，半分都不能含糊。检查。瑶瑶，如果你只想要一个安稳的生活，我们可以理解。但股权是集团根基，这方面你爸严谨点也正常。夫人这次终于不是贾千金一哭就心软了，贾千金要的哪里是生活保障，分明是想割走许氏集团的一块肉。徐总，这份协议里藏着一个严重的绑定条款，说那10%的股权不是直接给到许瑶小姐个人，而是会转入一家境外的信托基金里，10%的股份全部会交由外资机构管理，而且协议生效后，信托基金方可以利用管理权漏洞随意质押转让股权收益，完全等同于许氏股份落到了外人手中。境外基金这事儿一旦落实，后患无穷啊！瑶瑶，你到底是怎么想的？姑姑、姑父，我根本不懂这些条款，都是别人帮我写的，我没想过那么多，只是想要一条退路。帮你写协议的那个人是谁？就很早以前认识的。把里面的调查资料念出来。该境外信托基金实际控股人是沈家旗下分公司的代言人。2年前，沈家靠这家机构参与北岛度假村附近土地拍卖。沈家那不是我们许家这么多年来的竞争对手吗？瑶瑶，我想过你糊涂，但是我没想到你那么糊涂，你居然联合外人算计自家产业。许瑶，这事儿你必须解释清楚。爸妈，你们是不是因为昭月姐姐回来了，就觉得我做什么都是错的？以前我做其他事，你们只会关心的问我累不累，如今仅凭一张协议，你们就认定我心怀二心，勾结外人，算计自家企业。别什么都扯到我头上，我不是你的挡箭牌。昭月姐姐，我不是这个意思。你们许家的家产，我不要，也没有半点兴趣。不要老拿我当借口。昭月，别走，不是你想的那样。
那该是谁呀？我回来不是为了被人当理由，不是为了看你们在他和我之间抉择选谁。别逼他。会哭的孩子有糖吃，不会哭的孩子只会静静地站在角落里，看着大人们围着哭的孩子转。妈，我真不是故意的，我没想到昭月姐姐会因为……瑶瑶，我们养你20年，如果你只是想要安稳的生活，我们可以给你，但许氏的股权不行。妈，为什么？是因为那份协议吗？连你也不相信我？瑶瑶，这20年，我从来没有因为你不是我的亲女儿就苛待你，相反，我很珍惜这20年来你我之间的母女感情，但你不能用这份感情去换许氏的股份。你想要的生活保障，我们可以给你足够的钱，但股权绝不能交给和许氏不是一条心的。爷爷，我从来没有二心。你敢说你从没和沈家私下往来？没有。张波，这不是特意去查了很久得到的资料，只是顺着信托基金的控股人员往下看，就能看到沈家人的名字。这是近2个月来，这家海外信托基金公司与沈家产生3笔大额资金往来账单。虽然说资金金额不是很多，但这几张账单足以证明他们之间存在紧密联系。爸妈，爷爷，我不知道，我真不知道怎么会这样，我被人骗了。第一次代理协议第5页第4条，你说是助理打印错版本。第二次，我们打算给你的10%股权要绑定境外信托基金，而且那个信托基金还是和沈家有联系的。你说是受人欺骗。瑶瑶，许家给过你无数次机会，是你自己不珍惜。股权牵扯集团存亡这件事绝不能姑息。股份一旦落入沈家之手，哪怕只有10%，那对于许氏集团也是大事。所以今天你们特意把所有长辈叫来，还找律师，就不为了干我，就为了当众审判我。是你自己主动拿出了这份藏有问题的股权协议，所以这份协议当场作废。是，徐总。你不能这么忙，你不能这么对我。即日起，禁止许瑶接触公司核心，不管是财务还是项目方面，所有权限一律收回。你这是要把我彻底赶出公司！这不是赶你，只是为了止损。这下贾千金终于不能靠着哭和卖惨就能得到想要的了。张月，等等！别走好吗？怎么，还有事儿？对不起，今晚发生的一切是妈妈没处理好。不必跟我道歉。我知道你不想掺和进来，那就别把我拉出来让人评头论足。我不想一直被人当作挡箭牌。我过去日子就算过得再苦，也不是专门回来抢家产的。我只是想尽力弥补你这些年缺失的一切。我明白，但我每次看见你们都会忍不住去想，这么多年，为什么从来没人找我？是妈的错，是妈对不起你，是妈对不起你。不必一直说对不起，说多了，我反而不知道怎么接。他不是不回，他是还不知道怎么回这个家。好，
我不逼你。昭月，你什么时候回来，妈都开心。我先走了，路上注意安全。夫人，茶凉了，我去重新给您倒杯吧。不用，凉一点，反倒能让我清醒一些。我父母把我公司在我的所有权限都收回了。我早提醒过，没血缘的织就没血缘，哪怕养了20年，许家也不会把你当做亲女儿。这不，马上他们的亲女儿不就要回来了吗？别说那些，说那么多，不如说点有用的。那份股权协议没了，北岛度假村的核心资料你还能拿得到吗？就算权限被收回了，不代表我就彻底是个废人。你想怎么做？既然这20年在他们眼里，我都比不上许昭月，那我就把北岛度假村的项目送给沈家。明天开会人记得带上那枚袖口。一旦被人发现，我就彻底完了。事成之后，沈家给你5倍酬劳。最后一次，干完这票就抽身。北岛度假村这个项目要是能拿下，那么今年咱们的业绩就稳了。可若是被沈家截胡，不仅我们的业绩没了，公司大半年的规划也都会付之东流。老爷子，徐总让我把文件送到21楼会议室。走吧。老爷子都亲自到场，看来今天关于北岛度假村项目的会议相当重要。救命！能不能让我送完文件就赶紧走？我真的不想再遇见许瑶整出来的糟心事了。老爷子，您怎么也来了？过来看看。我靠，这人心思不纯。要是今天会议的底价被他那袖扣里藏着的针孔摄像头拍走，那明天沈家就会直接压着许家的价把项目劫走。孙经理，徐总，今天的内部核心会你也参加。我是北岛度假村的项目负责人，为了项目进行顺利，自然也要到场。不能让他进会议室，迪卡西亚，底价泄露，许氏半年的准备就全完了。会议时间变了。变了？什么时候的事儿？刚刚，还没来得及通知。现在让所有涉及到这个项目的成员先去会议室。好的，徐总。暂时不要揭穿他，省得打草惊蛇。我知道。徐总，检查完毕，会议室内一切正常。来参加的员工随身物品也全部检查清楚。所有人？所有。你怎么来了？老爷子让人给我送了份北岛度假村的运输路线图，说我做过送货修车，想过来听听我的意见。知道吗？这位就是刚被找回来的真千金，一来就管核心项目，看着不像是在企业里工作的人。你们公司有人打算窃取商业机密。为什么这么说？刚才那个项目经理在进门前先把会议室打量了一番，然后才看的你手里文件。突然得知会议时间临时有调整，他第一反应不是询问，而是下意识摸了摸袖扣。如果他没问题，他为什么要做这样的小动作？你是说孙经理？我以前修车，见过很多黑心司机在车里偷装记录仪，私吞订单。心里有鬼的时候，他们就会下意识先去摸藏东西的地方。那假设对方目的就是想偷拍竞标底价呢？按照你的话，我们该怎么办？那就先别当场揭穿他。为什么？只抓一个卧底，就会断掉这条线。给他一份假底价传出去，
才能顺藤摸瓜，找出背后真正的始作俑者。既然他想偷，那我们就让他偷。只不过他偷的却是我们早有防备、替换好的假数据，这心思也太缜密了，整个陷阱滴水不漏。而且还是让那个人自愿跳进去，只有他亲自拿到手的情报，才会相信这是真的。徐远，立刻准备一份假文件，纸张、装订、字迹全部和原版一模一样。是，徐总。丫头，脑子转得挺快。只是吃一堑长一智而已。这份底价怎么这么低？今早徐总临时下调的，说明天竞标时候打沈家个措手不及。这份底价文件只有今天参会的人应知，千万别外传。徐总够狠。袖扣摄像头在持续输送信号，一切都在按计划进行。我去接点水。孙经理，您今天看起来心里藏着事儿。明天竞标的北岛度假村可是价值上亿的项目，这换谁不紧张？全程留存，把证据全部传送到云端备份。是。底价全部到手，曲建明细一字不差。徐氏今天查得相当严，我差一点就要被抓现行。这笔钱到手立马出国，再也不掺和你们的事儿。徐总，对方把数据传出去了，接收目标的源头是沈家。明天沈家会拿着偷来的底价，在竞标时压你们。他们自以为稳操胜券，殊不知早已输得一塌糊涂。你们这套真方案也有漏洞。许小姐，这个方案是我们反复核对过的，哪里有问题？这条路线看着最短，但早晚高峰必然拥堵。冷链货车一旦滞留，油耗、货物损耗就会直接翻倍。短期虽然好，但如果是长期运营，铁定亏损。继续说，还有哪些隐患？备用仓储点位严重不足，一旦遭遇暴雨，低洼库房全部作废，没有应急存放点。之前公司开会时讨论过这个问题，但是图省事儿没加进主方案里。项目竞标不只看纸面底价，评审方更看重项目长期落地的运营可能。今晚全组加班，能不能改完？能，保证完成任务。我之前跑过线下运货，知道货车私下绕行的必堵路线，我给你们标注出来。您说，我全部记下来。以前做项目只想着缩短路程省钱，没想说堵车竟然能吞掉这么多利润。货车从来不按导航字板行驶，司机优先会避开限高拥堵的路段，还要算装卸货时的等待时间。新路线多了8公里路程，但是全程不堵车，冷链货品损耗直接大幅下降。而且备用仓储增加后，到时候竞标评审的风险估值也会降低。我只是常年实地跑车，清楚货运的真实路况而已。解决问题靠的是实打实的阅历，不是许家的姓氏光环。这才像我们家的孩子。真千金不是凭空开挂，他只是吃过太多苦头，才分得清纸上谈兵和实地运营的差距。吃苦算不上光鲜经历，但也能磨练出旁人没有的真本事。老爷子，您刚刚水要溢出来了。我不是，对不起，老爷子。许氏的竞标底价我们已经全部拿到，这次他们必输无疑。哥，
咱们报价就刚好比许家高一点点，评审看了只会觉得我们的成本测算更合理。这可是我们花钱买来的消息，自然要用到极致。今天许氏只能陪跑。沈家那两兄弟笑得也太嚣张，生怕别人不知道他们有猫腻。现在笑得有多欢，下被打脸就有多惨。等着看好戏吧。北岛度假村项目竞标现在正式开始。沈家报价并非全场最低，但却是最贴合本次项目的运营成本的最佳选择。你们给出的报价区间和行业内公开的测算数据偏差极小，所以更加证明沈家的前期调研充足，准备周全。徐总，看来计划一切顺利，沈家真的按偷拿到手的底价对标了。许氏今日提交的方案，绝非只想靠低价取胜。北岛度假村不是一次性建设工程，真正难的是如何将它长久运营下去。我们重新规划了全部线路，为货运增设了多处应急备用仓储。虽然前期建设的成本有小幅度上涨，但从长远看，北岛度假村的3年整体冷链损耗直接降低12%，长期收益远超低价方案。这套备用仓储的优化方案是谁提出的？这套方案是由许氏项目组结合线下实际货运路况重新估算后提出的。怎么回事？许家怎么和我们的底价不一样？那孙经理给我们的是什么？难不成是假的？可视频上他录的就是许氏开会时讨论的最终底价呀！沈家的报价和一份异常测算表高度重合，你们的整套方案很好，却没有配套的运营支撑。沈家，现在给全场一个合理的解释。主席大人，这只是巧合而已。世界上相似的事情多了去了，总不能因为我们的报价碰巧和一份文件相似，就要定我们的罪吧？许家竞标靠的是项目完整落地方案，不屑像某些人一样窃取对手机密，投机倒把。记下来，后续管审视要他们的报价来源。经过专家组综合打分评定，最终北岛度假村项目中标的合作方是许氏集团。万岁！我们赢了！而且我们还不是靠低价内卷，而是货真价实靠的方案。多亏了大小姐。行了，别骄傲，赢了就行。徐彦洲，你们许家玩的这一手埋伏可真漂亮，再厉害的手段也比不上沈家四处盗取情报。你给我等着！大小姐，喝水。不用叫我大小姐，直接喊名字就行。行，赵月。赵月，你当初是怎么笃定这条高地路线暴雨时不会积水？这片路段地基高，路面老旧，但排水通畅，货车司机宁可多绕10分钟，也不愿整车货物泡水亏损。以前我们只依赖系统虚拟路况测算，完全忽视了司机们实际行驶过程中遭遇的状况。北岛度假村项目运营组全员调整，孙经理即刻冻结所有工作权限，请配合公司内部调查底价泄密情况核实。徐总，你听我解释。全部证据已移交给法部与公安警官，去警察局里解释吧。没想到公司竟然真藏了内鬼，而且还是负责这块的孙经理。难怪前几天徐总要突然临时调整会议时间，原来是早有防备。许瑶，你给我们的底价全是假的！
我当初拿到手的就是这份文件，没有任何篡改。你知不知道，因为你的缘故，沈家差点被评审组当场追责。许瑶，是不是许家早就识破了你的计划？闭嘴！他们才没有那么聪明。可项链计划失败，药箱食物相克算计落空，股权没拿到手，现在更是连北岛度假村项目竞包也没成。许瑶，你身边到底是谁在走漏风声？到底是谁一直在泄露消息？项链事件当晚，桑念刚入职，全程在场。我给爷爷送饭时，他一个小护士一眼就认出了我做的菜用了相克食材。而我想要拿股权的家宴那天，他也是负责倒茶的。北岛度假村项目竞标，又是他送文件入场。怎么每一次关键时刻，他都刚好出现？世上哪有这么多巧合？你一来，我就不顺。二小姐，孙经理被警方带走，现在彻底联系不上了。先放下手中一切事情，立刻彻查桑念所有行踪，还有跟他平时往来密切的人员。那个护士，从他入职许家后，我做什么事情都不顺，仿佛被人把计划全泄露了一样。可她就是个照顾老爷子的普通护士，怎么会？越是这种不起眼、人人不设防的小人物，越适合暗中传递情报。明白，我马上调查他全部社交与通信记录。先制造事端，把他彻底赶出许家，别让他再出现在我面前。在豪门工作，加班补贴就是多啊，这下能攒很多钱了。再熬一段时间，等风头彻底过去，我就递交辞职报告。豪门虽然勾心斗角多，但工资也不少。小姐，我已经抵达目标房间。很好，我要让他坐实泄密的嫌疑。桑念，等死吧，你逃不掉的。桑念，你老实交代，到底是谁派你来的？二小姐，您这是……别再演戏了。爷爷，她一个刚来没多久的护士，为何频繁出入书房、药房和集团会议室？所有涉及咱们家机密的地方，她每次都刚好在场，这不有点太巧了吗？确实啊，桑护士去药房给老爷子拿药这一点倒是可以理解，但书房和会议室怎么都有点太蹊跷了。她一个护士去那种地方干什么？确实啊，我上次还看见她拿着文件路过，什么文件需要一个护士来取，说不定就是借机偷看。天哪，他怎么能这样？老爷子和夫人对他多好啊！现在看来，原来是养了个吃里扒外的白眼狼。二小姐，我没有到处乱逛，没乱跑。那为什么每次许家出事，公司机密泄露，你次次都在？天底下哪有这么巧的事？完了，确实解释不了我一个不起眼的护士为什么会频繁出现在这些关键场合。我就算说再多都没人信。怎么办？怎么办？我要是一旦被人当做敌对公司派来的卧底，那根本连解释的机会都没有，到时候说不定还要被许家起诉。瑶瑶，你若是怀疑他是商业间谍，那你就把证据拿出来，我们不能空口无凭的就怀疑人家。妈，证据我早收集好，我今天势必要替许家除掉这个隐患。你看，这是他和外人私通消息的聊天记录，所有事件时间线全部对得上。几张聊天截图而已，随便找人都能伪造，当不了证据。姐姐，我知道你对我有意见，
但这件事事关许家安危，你不能因为看不惯我就把整件事不放心上。那就先查，是真是假，一查便知。小关，徐总，现在检查，一点猫腻都不许漏。单凭几份截图做不了证，必须拿出手机原图或者原始聊天文件。这还不够？不够，截图可以批，这些图只能证明有人做过，证明不了是桑念干的。原文件在哪里？徐总，聊天记录的原始文件都在这里。这些话不是我发的，我从来没见过这些。做了亏心事还不承认，你这商业间谍的职业素养可真好。证据都摆在面前了，还在狡辩。这张图片是 P 的，不可能！你是不是看错了？聊天气泡的边缘像素有问题，和微信原生界面的聊天气泡不一样，而且这里时间栏的字体系统和微信自带的字体也不是同一种。还有这里头像阴影是重复复制粘贴的，虽然 P 图人，但是仔细放大来看还是会有细节漏洞。还有这几张也都是后期拼接合成，纯属伪造。假的？那刚才二小姐还说的跟真的一样，差点我们都信了。就是啊，桑护士差点就被大家误会了。上次刚入职时候，桑护士就遭遇过一次，没想到，不是我做的，是别人把这些证据交给我，我才觉得桑念有问题，出来指证他的。那你说，那个人是谁？是之前从许家离职的厨娘李姐告诉我的。那就把她找来当面对质。好。老爷子，徐总，夫人，准备的还挺充分。就是你说，桑念是狄家公司派来的间谍？没错，徐总，我亲眼看到过他鬼鬼祟祟的总往厨房房里跑，而且偶尔手里还时不时拿着一份文件，之后还溜去公司会议室外面，一看就是偷情报的卧底。我没有，我去那些地方都是有安排的。你还敢狡辩？你一个护士，不老实在老爷子身边候着，总往主家的核心区域跑，不是别有目的是什么？原来只要身份低，就连正常工作走动都会被当成心怀鬼胎。他去书房，是老爷子把药忘在了那里。他拿文件，是我们让他拿的。那天前一晚，老爷子在书房看书时，意外把降压药落在了书房桌子上，是我让桑念去拿的。他去公司，是我让他去给朝月送饭。可就算有安排，也不能证明他完全没问题啊。更何况，他刺都刚好出现在关键地方，怎么可能这么巧？对，你们让他送文件，说不定他就是趁机偷看拍照了，不然许家之前怎么可能生出那么多事端？桑念每天所有行程都有专门负责的人记录，全屋监控也是360度无死角的。想要看桑念有没有私自偷看，一调就知道。徐总，监控显示桑念出入书房、会议室时都没有问题，就连拿文件，桑念也从未翻开过，也没时间动手脚偷换文件。真行啊！只要剪掉前后画面，截取某一部分镜头，就能把别人的正常工作恶意改编成心怀鬼胎的鬼鬼祟祟。这些被恶意剪辑的视频监控是谁给你的？我不会剪，是别人给我的。谁？你看我干什么？别胡乱攀咬我！是你主动跑过来跟我说桑念可疑，我才信你的。二小姐，明明是你让助理私下找我，就是……继续，不许隐瞒。我记断了。徐总，查到了，李姐从许家离职后，账户陆续收到2笔大额转账，
转账的银行用户正是二小姐的贴身助理。二小姐，我只是听从您的吩咐办事。闭嘴！闭什么嘴？让他把话说完。是这样的，老爷子，二小姐在前几天吩咐我找到李姐，许诺对方只要拿出证据坐实桑念是间谍，就给她一大笔钱。所以你根本不是为了许家，只是一早便打定主意给我编织个罪名栽赃我。爸妈爷爷，我只是单纯怀疑，毕竟他每次都恰巧出现，难道不该回好好查一查身份吗？查和蓄意伪造证据收买他人栽赃重赌是两码事。昭月说的没错，许家养你那么多年，不是让你平白无故就污蔑他人的。你这些年的教养都喂进狗肚子里去了吗？爸妈，我在许家生活20年，你们所有人居然宁愿相信一个外人，都不信我。我们信任谁，从来不靠关系远近，只看实打实的证据。你说他行踪诡秘，家里和公司的监控都能帮他洗清嫌疑，你找人出面作证，可证人却收了你助理的封口费。你们说这么多，说到底就是妻女回来后早想把我赶出许家了。如今就连一个护士在你们眼里都比我重要。我就是一个赚钱谋生的普通打工人，没你想的那么重要。我不想掺和你们家的事，可为什么你要一次次拿我当棋子，当你的垫脚石？如今谎言败露，却怪我太过安分守己，是不是有些太无道理？闭嘴！你一个低贱的护士也配教育我？你算什么东西？二小姐，他只是一个外人，你们竟然为了一个外人这样狠心对我！你的意思是说，只要不是许家人，我们就得纵容着你污蔑他人？你又在这里装什么好人？自从你回来，家里所有人的注意力都转移到了你身上。许瑶，从今晚开始，你再也不是许家人，立刻搬离许家。并且许氏集团将会对你和沈家正式提起诉讼，追究商业侵权和机密泄密的全部法律责任，同时彻底取消你的所有继承权。好，算你们狠。今日这笔账，我迟早讨回来。桑念，夫人，我没事，我先回房了。当初说好高兴，包吃住。结果谁知道天天被卷进许家的内斗里，再这样下去，迟早有一天我会被人陷害的连性命都保不住。明明我就只是过来打工赚钱的，为什么要一次次被搜查、被怀疑，还要被扣上商业间谍的帽子？桑念，是我。夫人，这么晚了，你这是要走？我觉得我不适合留在许家，这里我应付不来。今天是我们许家连累了你，让你受了那么大的委屈。夫人，这事不怪你。你在许家受了委屈，许家理应负责。你想走我不拦，但你要记住，身份低从来都不是应该任人随意诬陷、随意背锅的理由。道理我都懂，可真轮到自己被所有人针对，我还是会害怕。换谁都会恐惧，这很正常。今晚不用急着做决定，若是明天你执意离开，我会让张博给你结薪工资，并额外补偿你一笔精神损失费。但如果你想留，许家一定会给你个交代。交代？
对，而且不是单纯的口头安慰。许家会进行书面道歉，里面完整记录许瑶栽赃你的全部经过和处理结果。那我明天再给您答复可以吗？许小姐，车到了。许小姐，现在连二小姐都不配称呼了吗？许小姐已经不是许家的人，自然要按新身份称呼。怎么这么晚还没睡？许小姐这是终于肯低头了？许家准备起诉我，他们手里肯定还有北岛度假村项目的有关指证证据。那依你看，那些商业档案许家会放在哪里？许氏集团档案室。你打算动档案室？你知不知道这风险很大？一旦被人抓住，那后果不堪设想。我不是想动，我是想让那些证据消失。你打算怎么做？纵火！只要销毁那份档案原件，纸质证据消失，许家就算只有电子备份，也根本无法坐实我的罪名。而且以许彦洲的性子，许氏集团的档案馆肯定会有之前的那份问题授权文件，以及北岛度假村项目的资金往来纸质原件。别忘了，这不仅仅是我的事，我们是一条船上的蚂蚱。那谁去？人手我会安排妥当，不用你们出面。今晚风大，一会儿守夜，一定要把档案室的窗户关紧些。那些该死的证据就在里面。哇塞，穿越过来第一次吃到热乎夜宵，许家的厨房阿姨简直是我的救命心声。慢点吃，小心烫。谢谢夫人。糟了，光顾着眼前美食了，忘了今晚就是原书里档案室起火的日子。那场大火不光销毁了所有罪证，就连值班的王师傅都会葬身火海。应该不会再发生了吧？许瑶都被许家扫地出门了，他居然还敢铤而走险纵火，难道真不怕坐牢？有一通紧急电话找我，我出去一趟。现在立刻安排公司进行突击消防安全检查。都大半夜了，怎么还要检查？最近公司风波不断，排查一遍也让大家安心。快点趁热把面吃了吧，凉了就不好吃了。通知集团档案室值班王师傅，立刻撤去1楼安保室待命，借口就说公司要突击进行消防检查。是。现在立刻封锁档案室整层楼道，暗中布好人手，优先救人，再保全所有档案资料。收到。半夜进行消防安全检查，白天不查晚上查，真稀奇。王师傅，紧急消防检查，请你现在立刻跟我们去1楼安保室登记。可档案室没人看着，万一出岔子怎么办？这是徐总亲自下达的命令，所有人必须先行撤离。那好吧，我把钥匙拿上。不用了，档案室的钥匙我们保管，您先下楼。怎么回事？怎么所有人都走了？没事了，干完这单就能有50万，就有50万了。站住！举起手来！我走错楼层了，只是路过，单纯路过而已。路过？走错楼层？你家路过随身带着纵火专用助燃剂，你这话骗小孩子，小孩子都不信。等等，别抓我！那个，
不是我主使的，是别人花钱忽悠的我。老实交代，背后指使你的人是谁？是许瑶，他说给我50万，他要我帮他做一件事，烧掉档案室。档案还完好吗？回大小姐，档案室人员已全部撤离，纸质档案正在紧急转移途中。优先转移原始账本，北岛度假村项目的全部往来单据，这2类是重中之重。所有电子档案硬盘单独封存隔离，严禁和纸质文件混放，避免一并损毁。全部按他说的执行。夫人，公司不会出大事吧？放心，一切都会平安解决的。纵火的人当场抓获，火势没能引燃，值班的王师傅没事。居然真有人敢来烧档案室！最近许氏在彻查商业侵权旧案，提前做好防备，总归没错。太好了，袁叔惨死的王师傅这次终于活下来了。我要联系我的律师，你们不能这样抓我！按照法律，你有权聘请律师，但你涉嫌纵火未遂、窃取商业机密等多项罪名，我们会依法调查，完整取证。还有，许氏会起诉沈家商业侵权，这一案件会将单独走司法诉讼流程。爸，我可是你养了20年的女儿啊！您真的要眼睁睁看着我坐牢？从你花钱雇人纵火的那一刻起，我们就已经不是父女了。你们怎么会提前预判我今晚动手？明明我计划的滴水不漏。只要做亏心事，就一定会留下破绽。你自以为完美，实则处处露马脚。月姐，你怎么工牌写的项目助理啊？豪门千金竟然甘愿从基层做起。从头熟悉业务，免得公司员工私下议论我空降走后门。谁还敢嚼你舌根？上次北岛度假村的项目方案，要不是你，我们也不能这么顺利中标。只是略懂一点皮毛而已，公司还有很多我要学的东西。下班回家吃饭，你妈做了你爱吃的菜。再说，看情况。没关系，厨房会一直留饭菜等你。不用等太晚，我尽量早点回去。好。夫人，这些菜要重新加热一下吗？不用，他说会尽量早点回来。你回来了？吃饭就专心吃饭，文件放到一边，办公的事儿吃饭后再说。明白了，这才是一家人该有的模样。爸妈这个称呼可以慢慢来，能安稳坐在一起吃饭就已经很好了。纵火的事情总算过去了，假千金许瑶也彻底落网，许家的危机解除，我也是时候该提离职离开了。豪门的员工薪资待遇没得说，而且顿顿还有好吃的，就是豪门内斗太可怕了，总担心自己一不小心就会完蛋。桑念，老爷子有事找你。好的，我马上去。老爷子，许总，夫人，我是来申请离职的。你先看看桌上这份文件，再看要不要做离职的打算。
这不是普通的劳动合同。从今天起，你就不仅仅只单纯是名护士了。你的核心工作只有2项，一是照顾老爷子的身体，二是监察有没有人在食物中下毒，以及有无会伤害许家人身体的不利物品。我就是一个护士，我怕我自己能力不足，胜任不了。不会的，你足够细心，老爷子的日常生活你照顾的也非常好，还懂很多东西。你不如先往下看看。我靠，工资这么高，顶我之前的好几倍了，而且合同里还写了每晚提供夜宵，长期管饭，这待遇谁能拒绝啊？厨房每晚都会预留热饭，哪怕你加班到深夜，也不会饿肚子。桑念，你争气一点，不能被几顿夜宵轻易收买啊！可这不是一顿夜宵，是长期管吃管住，诱惑实在太大，我完全抵抗不了啊！这个岗位设有试用期，若是你觉得不合适，还是想离开，那么随时都可以主动离职。许家绝不逼人，而且往后要是许家再有仗着身份欺压下人、搞小动作的，你都有权登记在册，按家规处置。您的意思是，我可以有一个被人尊重的位置？没错，我们聘用你，不是觉得你能讨好谁，是许家需要你的存在。你心性正直，没有人比你更适合这个位置。那为了这个位置和老爷子、许总、夫人的信任，我愿意留下来试一试。